诸暨博世文弹簧有限公司位于诸暨市城西工业区，子公司诸暨市利达弹簧厂成立于1992年，之后成立诸暨博世文弹簧有限公司、诸暨博世文精密机械有限公司，3家企业注册总资产3125万元，工厂面积9000多平方米。主要业务从最初的弹簧生产扩大到金属冲压件和数控精密件机加工。弹簧生产车间有120多台各种设备，涡卷弹簧和波形弹簧产品深受客户的喜爱和好评。冲压件生产线拥有高速冲床、数控液压机、数控折弯机等先进设备，主要生产各种高精度零部件。数控加工生产线拥有斜轨复合机床、数控机床、感应淬火等高精度设备。业务主要涉及各种汽配、机械设备和其他智能产品的精密零部件加工。所生产的轴承套筒为多家汽配企业使用。我们坚持制造生产，注重技术设备升级，拥有模具自主开发加工能力，能为客户的各种需求提供最优解决方案。我们专注于为客户量身定制产品，给客户提供高品质、高效率的便捷服务，努力使我们的商标 Boss Win 成为金属加工行业的知名品牌，不断提升管理水平。诸暨利达弹簧厂在2000年通过 QS9000 质量体系认证，诸暨博世文精密机械有限公司2019年通过 ISO TS16949 质量体系认证。我司将继续坚持专业、高效、双赢的发展理念，与新老客户合作，创造更美好的未来。